有门的这个心，好，所以呢，马上就成立了。那第4个就是卧虎狼族队，现在比赛已经是正式的开始了。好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再来介绍这4支队伍哦，他们的这个起源。好，比赛已经是正式开始喽。 好，卧虎狼族队哦，是来自世界各地国家所组成的一个队伍哦。那他们这支队伍呢，总共有23个国家哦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呢就是世界一家亲的概念哦。他们有来自日本，有来自意大利哦，最远还有来自爱尔兰、俄罗斯，还有贝里斯哦，波多维亚哦，玻利维亚哇。 这真的是一个那个种族大融合的概念。好，我们先从这个桥上来看哦，这个速度很快哦。好，这个是预赛啦，所以很可能这个差距会比较大。像我们之前看到的，就是第3天的转播是决赛决赛大家吃。 这个实力就伯仲之间，可能就是差一点点，差1秒甚至差0点几秒那对，但预赛的话，我们看这个第1名跟第4名真的就是差距的比较大，而且我们从第1名跟第4名可以看出来他们的这个奖评是不太一样的。 因为这逆流不能滑太，奖评不能太快，要每奖要抓水要抓饱，它才有办法前进。顺流的话，你可以借由水的流速，对，所以你打一打就可以跑很快哦。那但是逆流的话，你这个桨，这应该是说讲白话点，就插下去的时候你要插深一点，再往后带。要用身体去带。那这个都每一奖都用身体去带它。 对，看起来这个速度可以说是非常快哦。不过他这一队国外的人比较多，国外的划桨跟我们的方式比较不一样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好，现在要夺标了。 好，这是大龙这是大龙，可以看到就是一定前面要有夺标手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这在我们比赛的规则当中呢，大龙是很重要的。好，这个夺标手呢，可以是男生，也可以是女生。差快2艘船。好，刚刚是在第2水道的龙舟呢，是率先抵达终点。好，那预赛的话，大家要想办法就是至少要挤进前2名，对，才没有办法晋级哦。那如果 没有办法的话，就要遭到了淘汰了对，就是台北国际龙舟锦标赛1日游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一队呢，就是在预赛的第4名。好，还要练习啦，还需要练习，对，不简单。大家不要想说龙舟是一门很简单的运动，它非常应该是说非常的吃力啦。对。 很吃力，是一个非常消耗体力的运动而且呢，它也需要团队的合作。而且这500公尺又划木龙又逆流，真的是很吃力。我们看到了这个是大型龙舟混合组混合组的话，就是总共这个船上是有21个人，包括了是有桨手18个，舵手1个，鼓手1个，夺标1个。好，那混合组是 最多参赛的队伍，总共是有50队好，我们看到这个是卧虎狼族队，因为现在练龙舟的话，
女生也越来越多了，跟早期不一样，现在是很多女生都